他在已经听说我们去的时候，有地方是关着的，就是他们有一个红酒啊，往哪里？哎，我们那时候红酒啊，我们那个还有特别地方，而且有第一天我们去玩的时候，想去一晚，工作量少，忘了，完了去了一看，那个酒吧拿到黄条。他那个是盐湖城的市中心，
就是旧了。哦，这里边全是大理石啊，确实很好。是很多的。啊。他那个怎么出的？他那本身也是当时就无能就。在那个地方显得咱们就很好。